啊，他已经到礼拜天去了。爱乐呢，他们的所有的这些老师跟成员，90%以上都是在国外或是国内有硕博士的学历。这些老师呢，一起大家因为有共同的理想跟对音乐，尤其在推广方面呢，非常热情。异响爱乐室内乐团呢，目前已经将近成立有5年之久，在整个推广方面跟教学方面呢，都非常非常的有经验。跟学校的这个弦乐部分呢，有做团练的部分，还有个别教学，还有合奏的部分，他们都有，且很有经验的在教导这些小朋友，还有这些同学们。异响爱乐室内乐团呢，把这个教学的方面的系统做得非常好，然后深入全台湾的所有的幼稚园、国小、国中、高中的各级学校，更多的同学能够喜欢音乐，那借由学习音乐方面的把美育融入在生活当中，让我们台湾的软实力呢能够非常好。异响爱乐室内乐团呢能够把触角这个推向国际，能够发展很多的国际交流，把我们台湾的小朋友呢能够推向国际，让他们在国际能够有这个舞台发挥，能够也把国外的很棒的老师跟团队呢引进到台湾，让我们台湾的整个音乐的环境能够更加的蓬勃发展。国小的小朋友也很棒，帮自己拍拍手好吗？我好棒，你们真的很厉害。异响爱乐持续举办校园巡回，推广音乐种子计划，而这个区块啊，正是世界的潮流，也就是我们现在政府也非常非常重视的一个领域。这个就是异响爱乐最擅长、最有经验。它是一个成果已经非常显著的一个团体。今天来到最好的礼物。谢谢。异响爱乐拥有一流的师资，是一支既有专业又有爱心的团队。他们把古典音乐推广到普罗大众，
让大家能够学习到完整的音乐教育。我们体积最小，可是人数最多的是什么乐器？每一年都会有一些成果的展现，譬如说有一年他们会有这个各地来的小朋友还有老师的这个音乐方面的教学，这是音乐云的部分。隔一年就有巡回这个表演的成果的分享，那还有办比赛。来，准备了，来，一二三，他说什么？冰雪大团圆。在一段的学习当中呢，有一些成果上的一些展现跟互相的观摩，所以我觉得从音乐营，还有从这个音乐会的成果展现，还有比赛的方面呢，能够整个很一系列的全方位的呢，能够在把台湾的这些比较初级的还有进阶的音乐教育呢，能够有一系列的配套跟一系列的训练跟分享跟展现。